好，今天我们来到我们一位来自北京的老师家里哈，这是南树里一个超大的一个庄园。今天呢，我们的时间紧，任务重哈，需要帮整个庄园呢修7棵树啊，然后还有5棵死树，危及到房屋要砍掉，然后有个高大的树墙呢，我们需要 topping 的哈。然后时间紧，任务重，话不多说 ，Action！ 稍等一下，我给你转一下。差不多够不着了，好了没有 ？OK。哟，真棒！他居然，好，这是。你这飞檐倒壁。好。樱花，你看，现在这个层次就出来了哈，错落有致了。你看那红枫也露出来了。对。看你的成果，多漂亮！干净利索。美的后院啊，太美了。好，产量。